关怀弱势到底来，包括立法委员洪孟楷，还有新北市议员宋明忠，特地集结了民间单位向民众祭拜后的贡品，集中转赠给泰山区公所，希望用行动汇集众人爱的力量，一起来帮助地方弱势度过生活困境。国内殡葬业龙头之一的国宝集团以北海辅座起家，一年举办四次法会。这次清明法会结束后，将民众祭拜后的贡品透过立法委员洪孟楷与市议员宋明宗集中转赠给泰山区公所，帮助地方弱势家庭。过去国宝集团他们每年有四节都有这所谓的这个善心的普渡的时候，能够把所有善心的一个物资变成是一箱一箱有知名品牌的柴米油盐酱醋茶，并且把它变成是一箱的爱心物资，透过我们公所大家社会科以及我们所有的这些团体的一个帮助，把这些爱心物资发送到真正需要的家庭手上。我想这才是真真正正能够发挥小爱变成大爱的一个目的。不管是在建设，在地方上的各一项公益活动，都有孟楷的脚步。那也谢谢公所能够大力协助，能够把这么好的物资哈转赠给我们一些弱势团体哈。身为民意代表的我哈再次向国宝集团、向孟楷跟我们公所方面来表示谢意。立法委员洪孟楷对北海辅座长期关怀弱势表示肯定与感谢，尤其对企业将贡品从熟食调整为干货，以容易保存的柴米油盐物资取代，更有利将物资提供给需要的民众。能够透过国宝集团的爱心，让这一些物资都变成是我们最需要帮助的家庭，大家的一个共同的关怀，我相信我们可以让我们生活周遭更加的美好。所以孟楷跟宋明忠议员都非常的荣幸能够共同见证，也感谢我们泰山区公所勇于认识，让一千箱的爱心物资能够赶快及时到最需要的人的手上。因为疫情的这个影响，百业其实都有受到影响，更何况是我们这些弱势的家户。那今天能够配合我们这个一千份的这些爱心物资，除了能够让我们这些家户感受到社会正向的善的循环，也让这些弱势家户感觉到不孤单。泰山区长郑淑敏表示，很感谢企业的热心捐赠，以及洪孟楷立委及市议员宋明宗的协助，公所将请里长及社工人员帮忙发送给泰山弱势家庭与慈善团体，让爱心行动圆满达成任务。记者胡宇轩泰山采访报道。